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华为的 P30。这台手机从外观来看，平时摔的也不轻，而且这个屏幕也开口了。这张屏还能不能显示，我们也不能确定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粉丝的纸条上是怎么说的。我双击截图时就死机重启，然后一直卡在 logo 界面，进不了主页。尝试多次以后，还是一样卡 logo。在我们附近找了一个维修店，师傅说有90%的把握把它修好。可是还是没修好，现在连电源信号也没有了。粉丝说手机现在不是很重要，关键是手机内部资料非常重要。我们看到手机内部还是比较脏，现在我们只需要保住手机数据就可以。我们看到机身内部这里还缺了一颗螺丝，而且这几颗螺丝也不是原装螺丝，跟其他螺丝都是有区别的。螺丝拧下来之后，我们看到这3颗螺丝区别就非常大，根本就不是原装螺丝。看来这位维修师傅不是很靠谱。取下主板保护盖板，挨个断开电池盒、尾插排线、显示屏排线，取下后置和前置摄像头，取下 SIM 卡卡槽。最后我们从机框中再取出主板。我们来观察一下这个主板，看到 CPU 确实是维修过的，但是 CPU 屏蔽罩是没有装的。如果这个 CPU 屏蔽罩不装的话，就算手机修好之后也是不耐用的，迟早都会出问题。现在我们直接给主板供电，我们来看一下主板的开机电流是什么情况。现在我们来按下开机键，看到这个开机电流，熟悉的朋友应该都知道是什么问题。这个电流我们叫它上盖电流，实际上就是手机没有识别到运行内存，从而造成不开机。像这种问题，我们首先要排除，看是不是运行内存没有安装好。首先我们来拆下运行内存，如果我们重新安装之后还是没有解决问题，我们再想其他办法。好，现在我们把 CPU 清理干净，重新给运行内存止息。重新止好息以后，我们再将运行内存装回。加热一段时间之后，用镊子轻轻触碰，有一种回弹的感觉，就证明安装完成。现在我们来给主板降温，降温好之后，我们取下主板。现在我们再次给主板供电，我们来看一下开机电流。我们按下开机键，发现电流依然定在40，还是说明没有识别到运行内存。我们再次将主板放在固定夹具中，固定住主板，再次加热取下运行内存。现在我们将 CPU 上面的焊盘清理干净，因为刚刚我们重置运行内存之后没有解决问题，现在我们直接更换一个确认好的运行内存，看看这次能不能解决问题。运行内存更换完成之后，我们再次给主板降温，再次给主板供电。现在我们按下开机键，看到这个电流久违的开机电流，说明主板已经可以开机了。手机修到这里，我们不得不给上个维修师傅说一声谢谢。现在我们按下开机键，可以看到华为的 logo 成功亮起，但是这个屏幕确实是坏的，而且显示不正常。屏幕从这个地方看，一看就是组装屏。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就要发生了。我们开了很久，发现这个手机开机过程非常漫长。我们大概等了5分钟左右，手机终于进入了系统，但是手机进入的是激活界面，说明手机的数据全部没有了。一般出现这种情况，说明在手机坏了之后有点过恢复出厂设置。至于这个恢复出厂设置是谁点的，我们现在也无从考证，我只能说煮熟的鸭子也飞了。对于这种情况，我们也是无能为力，我们只有跟粉丝沟通，看能不能早一点维修费回来。